是常荣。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单词。Starfish， 海星。下面我们来看这个例句。She finds a starfish。她找到了一个海星。Finds， 找到。我们一起再读一遍吧。Starfish， 海星。She finds a starfish。她找到了一个海星。下个单词见。Swallow， 燕子。欢迎继续收看常荣的其他节目。Animals。